24号晚，美国总统拜登正式签署了950亿美元的一系列对外援助法案，其中就包含备受瞩目的要求字节跳动剥离 TikTok 的内容。TikTok 第一时间表示将诉诸法律应对。TikTok 首席执行官周受资表示 ，TikTok 哪儿也不去。拜登最终签署的 TikTok 法案要求中国公司字节跳动在未来9个月到1年内剥离 TikTok， 否则这款应用程序将被禁止在美国上架。TikTok 第一时间发布声明回应称，禁令违反美国宪法，公司将在法庭上对此提出挑战，并称有信心取得胜利。深圳卫视注意到 ，TikTok 的声明包含3个要点：一是反对美国会和白宫打着所谓维护国家安全的幌子，污蔑中国企业及其应用程序；二是强调禁令将摧毁700万家企业，对美国自身造成反噬；三是安抚1.7亿美国用户，表示 TikTok 不会放弃在美运营，仍是大家分享经验和找到快乐及灵感的空间。TikTok 首席执行官周受资还另外发布视频，对亿万美国用户表示 ，TikTok 哪也不去。This is a ban on TikTok and a ban on you and your voice. We aren't going anywhere. We are confident, and we will keep fighting for your rights in the courts. 由于一直以来技术领先，美联社表示，美国国会在过去几十年里都对科技监管持相对宽松态度。此次通过涉 TikTok 法案的速度非同寻常，外界认为是堕入了科技民粹主义。实际上，这并非 TikTok 在美运营首次遇到危机。早在特朗普执政时期，美国政府就对这款备受民众欢迎的应用程序忌惮不已。2020年，特朗普试图通过签署总统行政令在美禁用 TikTok。TikTok 当时通过法律手段维权，最终特朗普的禁令被联邦法官宣布无效。去年11月，蒙大拿州决定对 TikTok 实施美国境内首个全州禁用令，也被联邦法官否决。但多名法律专家表示 ，TikTok 如今遭遇的局面恐怕是有史以来最凶险的一次，因为特朗普当时签署的是行政令，官司比较好打；这次则是国会立法，两者的法律基础与权利有很大区别。纽约时报认为，针对此次禁令 ，TikTok 最有可能用于抗辩的依据就是美国宪法第1修正案，法案条款涉嫌侵犯用户的言论自由权。当前，美国哥伦比亚特区巡回上诉法院已被定为对这项 TikTok 法案相关诉讼的受理法院。如果理由充分 ，TikTok 可以要求法院在审理案件时初步禁止执行该法律。所以 TikTok 肯定是要。就是在最快的时间内会去提出上诉。如果说法院没有做定论之前，暂时的话，就是运营商还是可以继续提供服务的嘛。美国会和白宫针对 TikTok 强推不卖就禁的强盗逻辑，也让美国舆论掀起反对声浪。有美国媒体质疑，明明 TikTok 已经按照美国法律做了一系列人员隔离与数据迁移的工作，让美国的数据留在美国境内，但美国的政客们仍不断在没有提供证据的情况下污蔑其泄露数据。路透社指出，4年前 TikTok 就将内容部门的岗位转移至海外。2022年，美国用户数据已经被迁移到甲骨文公司的服务器上。总部位于美国加州的电子前沿基金会直指，如果美国真的关心数据隐私，就应当推动适用于所有社交媒体公司的立法，而不仅仅只是针对 TikTok。At a minimum, Congress shouldn't be in the business of banning speech platforms. Instead, they should be working to enact comprehensive privacy legislation that protects our private data no matter where we choose to engage online. TikTok 面临被禁风险，冲在抗疫一线的自然是其广大美国用户。数据显示 1.7亿使用者中，不少是中小企业从业者、艺术家。TikTok 对于他们来说，不仅仅是用于消遣的短视频平台，更是与客户进行沟通的宝贵渠道。有 TikTok 商家直言，自己超过85%的销售额都来自 TikTok。如果 TikTok 被禁用，它很难找到其他替代平台。Really, a lot of the people, especially the content creators, say they get from TikTok what they can't get from the other companies, and they really want to stay. 北京时间25号20时59分，神舟18号载人飞船发射取得圆满成功。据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办公室消息，飞船入轨后，按照预定程序与空间站组合体进行自主快速交会对接。26号5时04分，神舟18航天员乘组顺利进驻中国空间站。5、4、
点火。北京时间2024年4月25号20时59分，搭载神舟18号载人飞船的长征2号 F 遥18运载火箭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点火发射。USB 雷达跟踪正常，遥测信号正常。光学雷达跟踪正常。跑一塔分离。助推器分离。助推器分离。1、2级分离。1级关机，1、2级分离。抛整流罩。抛整流罩。约10分钟后，神舟18号载人飞船与火箭成功分离，进入预定轨道。航天员乘组状态良好，发射取得圆满成功。神舟17号乘组3名航天员在空间站也全程观看了神舟18号发射全过程。我宣布，神舟18号发射任务取得圆满成功。这发任务整个飞行过程都非常顺利。我们的入轨精度也非常高啊！按照评定准则的结果，我们是圆满成功。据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办公室消息，神舟18号载人飞船入轨后，于北京时间2024年4月26号3时32分成功对接于空间站天河核心舱镜像端口，整个自主交会对接过程历时约6.5小时。根据北京实时遥测数据监视判断，对接机构锁紧完成。组合体启控，消出片正常，转组合体运行，交会对接正常完成，后续工作按正常飞控计划实施。在载人飞船与空间站组合体成功实现自主快速交会对接后，神舟18号航天员乘组从飞船返回舱进入轨道舱。北京时间4月26号5时04分，在轨执行任务的神舟17号航天员乘组顺利打开家门，欢迎远道而来的神舟18号航天员乘组入驻天宫。呀，装得很好啊，装得很好，看到你们亲切啊，高兴高兴高兴。哎呀，哎，幸福幸福，对，哎呀，太高兴了。神18乘组是顺利的进入到了中国空间站组合体，他们进入到了核心舱。为了迎接神舟18号航天员乘组，核心舱也进行了简单装饰，写着“欢迎队友”。哎呀，非常感谢啊！今天神舟17乘组这么热情的迎接我们啊，正在此时此刻内心非常温暖，也非常感动。回想我曾经啊，也是在这儿工作了半年，现在又回到了我们的空间站，回到我们的太空家园，真的是非常激动。当前机组你们已经在轨驻留了6个月了，然后也很好的完成各项任务。目前呢，又把我们现在这样一个太空家园照顾得这么好，所以说你们辛苦了，给你们点赞。随后，2个航天员乘组拍下全家福，共同向牵挂他们的全国人民报平安。筑梦天宫，艰巨奋斗，中国空间站永远值得期待。后续2个航天员乘组将在空间站进行在轨轮换，期间6名航天员将共同在空间站工作生活约5天时间，完成各项的既定工作。在空间站工作生活期间，神舟18号航天员乘组将进行多次出舱活动，开展微重力基础物理、空间材料科学、空间生命科学、航天医学、航天技术等领域实验与应用，完成空间站碎片防护加固装置安装、舱外载荷和舱外平台设备安装与回收等各项任务。这次神舟18号任务中，叶光富首次担任指令长。对比上一次的神舟13号任务，他表示身上更多了一份责任。相对上次来说，动3嘛，从事更多的是，在轨的日常维护啊、照料管理，同时也进行很多试实验。而这一次呢，确实是以指令长的身份，带领2位新同志啊执行任务。实际上，还是有很多考验，还有压力的。
因为指令长，你的职责就是对整个任务要负责。6个月的任务期，飞行乘组每名成员都有着各自明确的分工。执行空间站任务的航天员有着明确的分工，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任务侧重点。我们分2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就是发射和返回，第2个阶段呢是在空间站任务的阶段。那么这个阶段呢，初步我们定的是动腰抓总体，然后我呢是空间试实验和一些健康维护的操作训练，我来主抓，然后动3是站务的维护，然后还有一个物资的管理是由动3来完成。技能全面、互为备份，这是航天员训练的标准之一。我们前期进行了组内的一些讨论。我们虽然说都是航天驾驶员，所有的能力应该都具备，所有的操作我们是互相备份的。但是为了充分发挥每个人的特长，我们计划在入轨初期，把每个人的优点充分发挥出来，然后过渡到中后期。这样在中后期，我们计划再进行一次轮换。此次任务是我国载人航天工程进入空间站应用与发展阶段的第3次载人飞行任务，是工程立项实施以来的第32次发射任务，也是长征系列运载火箭的第518次飞行。